要来开箱的是台福最新宠物自然之灵。听小橘子说，这只宠物被称作是道具神宠。看到道具神宠这四个字真的是非常兴奋，毕竟在台福的50多只宠物当中，能在道具赛被称作神宠的也就是那几只而已。至于自然之灵是否这么神，现在就马上抽出来体验看看。自然之灵出现在宠物秘境，用宠物能量来充能解锁。这只宠物不论是幼体、成长体、完全体，都拥有如森林精灵般的外形，光这可爱的外形就让人爱不释手。目前身上有226颗电池，应该够用了，直接开抽。哇塞，四格，这只难道这么好抽吗？以前都没抽过四格耶。第二抽没中。哦，有了。又没中。还剩两格。抽到了，这样好像150颗左右，给想入手的人当个参考。这边启动哪吒的道具羁绊。话说兔兔好像还没开箱哪吒。这玻璃透明球真的好美哦，继续养肥肥。完全体的外形、精灵本身以及玻璃球内部都充满着圣诞节的气息。话说在2个月就要过圣诞节了呢，这是提前应景的意思吗？道具特性，每隔25秒有 37% 的几率获得防御效果，抵挡下一次导弹或龙卷风。顾名思义，似乎是25秒会有几率获得护盾来抵挡攻击的意思，而且护盾是可以抵挡龙卷风，好特别的特性。在竞速特性方面，超越或被撞时 45% 的几率小喷亮起，且获得 20% 集气。这特性似乎在道具赛好像也用得到，只是不会有集气效果。然而这只宠物的羁绊还没有启动，如果启动道具羁绊的话，应该可以从 37% 提升至 40% 以上，但目前不知道是哪一只宠物。有人知道是哪一只的话，欢迎在底下留言告诉我哦。现在就来实测看看这只宠物到底好不好用， Let's go。
这次实测几场下来，自然之灵的触发几率并没有赤焰神龟来得高，而且自然之灵的触发几率是固定25秒才有37%的几率触发特性。以道具赛来说，平均一场的时间为1分50秒至2分10秒左右，也就是一场道具赛只有4到5次的机会可以触发特性，加上并非每次都会触发，也就是一场下来可能获得的护盾次数只有2到3次。所以每隔25秒才有机会触发特性，这一点对于自然之灵的是一个很大的缺点。以实际面来看，依旧是龙龟来得高，因为龙龟是被攻击就有机会可以触发特性。但是自然之灵的禁术特性在道具赛就非常有帮助，在没有氮气的道具场上都是利用小喷来提速。然而这只宠物只要超越或者被撞时，就有45%的几率可以获得小喷。在实际测试后，禁术特性的触发率真的非常高，可以不断利用小喷提速来争取名次。整体来说，虽没有龙龟来的稳定，但还是一只很不错的道具宠物，会让兔兔期待自然之灵启动羁绊后的表现。如果羁绊启动后能缩减道具特性的秒数，或者提高触发特性的几率，那自然之灵真的是一只很不错的宠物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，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